再来一把学区房，兄弟们，哥，准备上一张。我操，这是跑到这儿了，怎么跑了？跑技不行啊，哥们儿。SRK 狗都不玩，我玩一把试试看。今天不玩喷子了，兄弟们，喷子没感觉。今天步枪非常有感觉。这谁能想到在楼上呢？丝毫不慌，被打残了之后直接调整角度，再次出击，完成一串三。压先可以。双 AK，
有一个问呢，兄弟们，看屏幕上方三个字儿是什么钟，你就知道了。什么钟？有八倍狙吗？有八倍大炮吗？哪儿呢？呀，还真有啊！抽烟，我操！他喷了我一下。别让别呼吸，没喷子一传三。看他！怎么连扩容都没有？是有点牵强，但有快速，还可以。来了，四号，这些完成，也算是。步枪一打四照样简单，好吧，不仅仅是喷子牛逼，好吧，兄弟们，连狙枪枪中，看着啊，枪枪中他面前的空气，我操，居然还有挑战者。那就来吧。呀，他们不怎么不过来呀？
不来，那看来还是需要我进攻啊。他绝对会跳下来，知道吧？他跳到我头上就要跳这个二楼，知道吧？他就要跳我脸上，然后直接打死他就完事了。舔个装备，你们说你们俩干啥来啊？啊！直接完成一穿十。我操，不是没人了吗？还有人啊？这人找不着他了，咱找车去了，直接走了，留他一个种吧。把他们全队杀了就可以举报我了，杀他们俩举报不了，防止被检测，兄弟们，细节。把他们全杀了，他们一观战我绝对举报我呀，是吧？你杀两个的话，你观战的就是他的队友，他举报不了。赶紧进圈呗，这把的方区就是很稀少，但是没有关系，我们没喷子无所谓。但虽然没喷子，但还要干防区，知道不？呀哈！啊！不会给个妹控我吧？这么快乐的吗？我操，真是妹控啊！那他们完蛋了，那直接落地之后十杀进圈就给一个妹控三级套，你说这玩意儿了，你说谁研究的呢？这个剧情也太好了，天选之子。别告诉我这中心点没人儿，
我靠！他妈陷入了我个车胎！我靠！把你小命卸了，一个胎换个小命值不值得？他很值得呀，他血赚！我靠，换了我个车胎。 赶紧一个胎物准备，赶紧开跑！把他们打死就可以开他们车了。把他们打死就可以开他们车了。把他们打死就可以开他们车了。赶紧再露一个你细心，下一波的话就给他那啥了，给他一枪爆头了。我就不跟他多磨叽了，给我秀是吧？呀哈，这小子还真有点胆量哎！你别说。 知道我是谁吗，兄弟们？我们是什么玩意儿呢？告诉他一下。我们什么玩意儿呀？这届完成12场，还有17米的呢，看组别大秀。千好万好不如厕所里边好，知道吧？平常还能这个聚聚，往里边开。 还有13米地址，关注发弹幕送10个奖品，兄弟们，发弹幕越多，你的中奖就越大啊！
中奖的看一下滚屏弹幕啊，任何问题都可以得到解决。 哪儿呢？哎，哟呵，他人在哪儿呢？呵呵，呵呵呵呵，哟呵。 别演了，兄弟们，洗不清了，这还洗个屁呀！啊，我操！你们两个真是找死是吧？来厕所找我等于找死，知道不？ 先死一个，来来来来，再给我一下，来，你再给我一下子，来，好，跟我这瞄是吧？哎呦我操，甲药他打坏了，兄弟们，血亏，哇，废甲了，这波其实非常不理智，还是别跟他对了，反正他是过不来。 哇，这两枪98 K 给我直接甲盖稀碎！我操，要跑毒，这下完蛋了。这石头上先去，远远的防区应该是没人的，这防区没看到有人类生活的迹象。 要干哈？冲我是吧？独狼，这人还真有点毒瘤，给他干了得了。这人会拉到坡下的，我操，挺恶心啊，这小子。 我操，人三个人呐！他们本来是满编的，好。<笑> 你们得一队队要被我架死，知道不？来，你上来我就躲在车后。来来来，就你最后一个了。枪。步坦协同，无限的掩体。
是玩竞技模式创业，确实有点假，但是没关系，我们不是外挂，不怕啊，可以洗。这就玩战士玩竞技模式19杀世纪，我们是什么玩意儿呢，兄弟们？两个字打公屏上，我们是冠军呀、啊！진정즐길줄아는여러분이이나라의챔피언，我们是冠，不是我们是冠军，冠军，哦吼！观众发这么送10个奖品，感谢观看。帅呀，单式天花板送给兄弟们。大家想提高游戏内的帧数的兄弟们，加屏幕下微信可以提高30的帧数，让游戏变得更加流畅，跟主播一样牛逼。增加技术也加屏幕下边微信，加爆微信就完事了。兄弟们想支持主播。对吧，是泰哥，泰哥小子，混着了，一个 BGM 问两天了，我告诉你这个 BGM 的名字，我们是什么玩意儿，就知道这个什么歌名了。收手挂军，呵呵呵，这怎么这边哪有车库啊，我操，有车我就有人，就在我隔壁了。这什么雷？原地炸自己雷。把他干了，我就是为了回来干他的，要不直接开车了。
成这几点了，不用问我几点了，看屏幕上边三个字是什么钟就完了。单人试牌啊，小子，臭小子，找车拿空投去了，搞不好当然好了，老猛了，嘎嘎猛。尿尿中，肾虚中也就算了，居然说尿尿中，过分。空投君我来啦，你可是橙汁小迷弟，看到你的弹幕了，你可是橙汁小迷弟，那你可真棒啊。12个空投一起捡是一种什么体验，看到没，这空投满天的都是，应该没人抢吧，这前期的舒服了，兄弟们狂舔，舔到手抽筋儿。我这冰了巴拉的。哎呀，没给三级包，你说这玩意儿闹心不？给个三级包啊，兄弟！马格兰，我靠 ！AWM 配狗闸，很好很好。那能不能给个三级背包啊，兄弟？这也太尴尬了。哎呀妈呀，这玩意儿闹的，基地服不要，狗都不玩，基地服狗都不穿，给狗狗都摇摇头，走了走了走了，没有三级炮，15个空投没有个三级背包，那搞笑呢，给了两个三级头，两把枪，不过这也很棒了，三级包我们靠收就行了，双消音了，也是整个试背机瞄 AWM， 四倍镜来了，三级包应该挺好找的，哦来啦，三级背包，OK 啦，感觉八倍挺好找的啊，找个八倍。哎
有三级包了，就可以多带点雷了，投掷物就可以多带了。托腮板。看看这个圈哪里边有人呢？先把落地纸干了一个，这些房区挨个走走吧。门口有罐子吗？罐子里边可是有事摸的。这罐子是能打开的。不是这个罐子，上面的那个，这是假罐儿。也不是这个罐儿。我只有一颗手榴弹，有点小穷啊，这没了，就这一个破罐儿。狗看了都摇摇头，没了。我从来没有在这里边整过自摸呀，都是一些破东西。这边应该也有那个罐儿。谁来谁死啊，有人打架。在这个方向。看能不能狙击。来了。马路。我靠，他拿喷子，这个人吓死我了。直接完成一座山，直接一波极限拉点，因为刚才那个位置已经非常劣势了，我就疯狂的往后拉，扯到了后边这个围墙，然后找到了机会完成了一围山。如果在刚才那个围墙，其实是可以说是又来一堆。
这也有问题。完了，又包过来了，我操！看着是三个耶，这件完成一穿五一穿六，兄弟们帅不帅？咪吸包，咪吸一下。太帅啦，橙子哥哥！太帅了！整俩雷，整一个雷不行。俩雷子弹不够，还有17名敌人，兄弟们，六倍没拿是吧 ？OK 啦，拿去呗。这个位置来的是真，我操！人呢？刚才还有一个白裤子呢，一开镜没了。咦，人呢？他们可是有3D 套的。前一个大局，还有17名的人，加油！缩血了，找房去，兄弟们。这么多房区随机来一个就行了，占一个就吃鸡了，兄弟们。打车也要平稳，完了车胎会被卸，这个位置这个有点小啊，这个位置有点容不下我呀，兄弟们，这小破仓感觉有点委屈了我了，兄弟们。你们搅的呢？
没有我待的地方。这棚子还四处透风，你知道吧？那里边又太那啥了，被包围就没了，只能在外边。开车的时候的话，你的车速一旦达到130迈，你按 F， 知道吧？就自动熄火。但是你车速一定要够，知道吧？你不够车速的话是熄不了火。所以说，你到130迈的时候，你按下 F 就可以了。可以说是非常好用了。你不相信他们，你还不相信橙子哥呀？橙子哥这么专业，这么专业的玩家，会骗你吗？完了，收圈了，他们都啊、哦，他们还在圈，那么他们就不会冲过来。如果他们不在圈，我就完蛋了，因为他们会那啥的跑毒。你就说你按 F， 你熄没熄火就完了，就绝对熄火，没毛病。很人稀了，哦，多么的壮观呀，是不是？这空头群，别拉别拉的。24秒的人，兄弟们，这把一定吃鸡，位置非常好。完了，怎么还要动车呢？真的，我这个小防具真不好，感觉动不了身，知道吧？南北通透，呵呵，南北通透，这个房子，呵呵呵，还挺贵呢。哎，这里边不错。哎呀，简称四面透风，不是人呆。完了，这他们都得过来了，过来就要跟我打。虽然我们是圈儿啊，我这边也打我了。啊，这边也打我了。
前后都有人了，现在非常完美，马上要死了，只能封一边打一边了。这就是细节，知道吧？这边直接就变身了，是吧，兄弟们？补烟就行了。来个三个呀！来呀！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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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他妈呀！这开始。来，我又落了一堆空投。有这玩意儿了，这事儿闹的。这麦田里边有30多个空投补给箱，这不吃鸡没法舔，舔了也没法吃鸡。给我们造掩体呢，确实，又还真可以到这麦田的掩体里边。来，他们冲我了，把后边屁股一堵，迎接他们。牛逼，你就过来。杜林换条裤子，丝毫不慌，兄弟们。一点都不害怕，就这，就这呀，啊！24名敌人，人数我已经确定了。
哇，炮！对，燃烧瓶烧死一个，我跳不上去了，炮！ 麦田王子，咦，我操，完了，<笑>你不要我了是吧？你别跑啊！哎，在这儿趴着呢，一个火，烟烧饼，呜呼，烧到了吧？我操！ 丝毫不慌，直接一个白压上去秒掉他。我们是什么玩意了？我们是麦田王子，直接开车冲到他们面前，一臂他干死一个非常关键。其实我这边一臂他杀了一个三阶套，我就已经吃鸡了，知道吧？我就已经不慌了。我们是什么玩意啊？我们是冠军啊！成功完成二连击。 小六周一波，关注发弹幕送10个奖品，感谢观看。发弹幕越多，你的中奖几率越大。看精彩操作的同时，送给兄弟们免费的奖品，只要发发弹幕就好了。想提高技术、提高游戏帧数的，加屏幕下边微信啊，兄弟们。 再来沙漠，再来沙漠。
feel alive. I've been losing sleep, dreaming about the things that we could be. Baby, I've been praying hard. Say no more counting dollars, we'll be counting stars. 皮卡多啊，这把必须杀光，蓝楼都要干光。可以，两队。哎，这队要跟我 battle 一下是吧？我操，拐了一个，你什么情况？太可惜了，被人阴尸也太烦了吧。完全不需要副队长啊，今天这么猛，单打独斗就 OK 了，副队长来不添乱吗？嘟嘟嘟嘟嘟嘟，错！想先把蓝楼冲了，走。红楼感觉在拳击馆那边呢，蓝楼离我们近一点。人嘞，脚步嘞，喷子狗，喷子狗，按住左键不出手。没子弹呢。有点凶啊，这
来啦，真正的喷子来了，而不是你 SLK 假喷子。我操！什么情况？哎，用着怎么老看那玩意儿了啊？有什么好看的呀？我操！别看了呗。看把哥网络整的。楼下还三个，楼下还有三个，怎么办？就俩呀，早都不躲那边了，不过也行哈，这样稳健一点。今儿见完成落地五杀，我们是皮卡多霸主啦。OK， 包还没填，填包吧，老多包了这里边。但好像都没有我想要的，我想 DBS。兄弟们中奖的也可以加屏幕上面这个微信领取啊，就可以秒收到自己的奖品了。不要八倍，咱不打狙啊，一喷一步枪。
我靠，这马路上有人，好几队，瞅瞅热闹，瞅瞅热闹。 有人掉线了！城市买个号，怎么没有人？有人。 别急，我要他快点回你。怎么了？没事，回他吧。 加屏幕上面这个微信，知道吧？别建，别那有一个，你应该是私信的那个七店是吧？六店负责这个所有的东西，七店有的时候只负责优化，知道不？你加屏幕上面的微信进控，加咱们的六店给你安排了。我操！ 我操！夜把他们太喷到了。加六店，加六店！你现在加屏幕上面这个微信，他秒回复你。好兄弟，卖了我们个号，然后又想买个号是吧？老客户必须优惠。 只要一个马东西，这号有啊，有的有的。你们加屏幕上看朋友圈，朋友圈啥号都有。目前在场好像好几十个呢。最近做个空投，这把再拿个空投，进下 PP 城，无敌啦！ 海边很好很好，哇，这么多浴缸房呢，这四拼浴缸房，快看，我靠，这是天堂吗？看到没，四拼浴缸。 直接游吧，这有个船，看到没？妈，直接游得了。错了，游泳的话其实不是很理智。 咱们还是去开船。
游泳感觉要完蛋了，太远了。其实按如果按速度来说的话，开船有可能更快，因为船的速度是人的很多倍。突然冷静，给我一个美空吧。正好在这个圈边了。狗肉炸配 S1897，我靠，这圈要往上缩了，我干！不开车了吧？哎，不开车好像也不行。我靠！这居然有人等我！我靠！居然有人瞄我！这逼开挂了，兄弟们，快跑！有个消音 M72，他开了，背他的柜，快跑！我觉得有人在岸上等我，想不到啊，想不到啊，人心隔肚皮，想不到啊，想不到啊！空投，走，直接摸上去。他们应该不会在这个崖边守住的。我操，有人儿，这咋办嘛？妈耶！
这咋办呢？我操！行，没看到我挺好。电子竞技不需要视力。哦，打起来了！我靠，我他们俩把那一个人给杀了。他俩没有挂，我必须把他嘎了。AM 是他杀的人吗？他们是这两人队吗？哦，这头上还有一个。OK， 直接拿下啊！他俩就是上来的那个，然后把那个崖边的给干了，知道吧？就他们两个，他俩瞎了没看着我，就那个，他俩为什么有两个三叶头啊？他就是我在河边，我连杀带捕一个，然后那个人的队友，我说有个挂的那个消音 M 七六二，就是他了。还有八名敌人，喷子不用丢了，可以把这玩意儿带一个。我们守住我们的大仓就 OK 了，这把。哦，这个浴缸房不是圈，我们其实也可以找把连狙。说句实话，因为我们有狗闸了，整把连狙没问题。狗闸太猛了，主要是。这个炮是 1K 联名大炮，怎么样？帅不帅？这个这有一个战术手套配合的那个黄色的战术手套，
没雷，全是烟药弹。圆盘上有人，我们要跑毒。小心近点有老六，兄弟们，小心老阴毕业。上二楼吧，但我一会儿肯定要还要继续跑车。看不着啊！哎，这儿呢。OK， 这边是44名敌人，他的队友一个，然后呢，最多右边是3个人。这枪为什么22发子弹？黑骑士加子弹。我操！别跳出来呀！哦，这还有一个。我们不是圈儿，我操，下圈有点难了，兄弟们。下圈8圈，和尚就没化妆了。别眨眼，别呼吸，兄弟们，爬起来了。大家想卖号买号的，加屏幕上面微信啊，回复基斯卡免费领取一个基斯卡的游戏皮肤，兄弟们，来圈圈继续开干，走吧，没背架就行，他们打4个人，像是3个在打1个人。估计马上要指使一个，然后就1v3了。我看那顶上有俩，果然，顶上有俩，右边有一个，左边一个，大丫的这边是一个，完了，兄弟们，
哎，你看指使了，下来了，跳下来了，跳下来两个，好的，上面没人了，打烟儿，打烟儿示弱，兄弟们，打烟儿，他就会冲我，我们在右边，把烟放在左边，这个时候他们就绝对会冲我，别打烟，别无意一 v 三，只要他们冲下来，他们就直接上当了。好，助理换条裤子先，兄弟们一点不慌，我们是什么玩意了，我操，怎么最近有心跳呢，我差点都没打过，兄弟们还好，直接一波拉枪直接完成，单人四排竞技模式十三杀一 v 三四，我们是什么玩意了，我们是冠军，一点都不慌，先换条裤子去，兄弟们尿了，哇帅呀，兄弟们，这边直接一波拉枪带走他们，大家想免费估价的兄弟们啊，想买个精品护车号的绝版 CDK 加屏幕上面微信先领福利的，回复机子卡就免费给兄弟们送一个游戏里边的皮肤，回复加速器就给兄弟们送一个加速器啊，我们是冠军，小六走一步，关注发弹幕还有免费的奖品，兄弟们相送，绝对要举报我啊，死不瞑目啊，不过挺节省时间的，几分钟杀九个，直接 P 成 P 成网址，
找个小喷子把他们逼成星光啊，收个喷子啦。玩五五六的枪打不死人，容易坏事儿，知道不？钓鱼啊，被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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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被我白了，倒着出来的哥们儿，这里人跑了。他队友炸了。这还差个头啊，人头呢，一个两个，那一个呢，哦，怎么还有个躺着的？再来这把叫落地五杀。是。哦。舒服了呀，吗啡。摔不摔？应该没了吧？
咱这喷子那还用说吗？啊，在比赛上喷那些高手也是一喷一个，知道不？OK， 成功拿下六杀 P 城王子，冲往学习王，咱们再干一波，传承钢枪，别眨眼，别呼吸，冲来！这怎么他妈有一辆车？有人比我找。别眨眼，干啥？我操！楼上有一个老阴逼，小马，楼上居然还有一个人，我操！小马，他把小马杀了。借完成一 v 二，本来你知道吗？是他们是四个人，然后楼上呢有一个人，这一个人干死了俩，连杀带补，我上来把他俩干了。原来这楼顶上有个老阴逼，我靠！但是四团老阴逼，知道吧？我靠！他把我转移了这波的伤害，我把他害死了。这一队被两个单人四排的给搅乱了，我估计他就是开车的这个，要不没人会这么开车过来。小马，打工人啊 ，Thank you 啦。小马人在了房顶上好好待着呢，我他妈给人引上去了。我都没听他的脚步，他在上边阴着，你知道吧？连我都不知道他。还有15名敌人，兄弟们，我操，这把是非常的刚啊！一圈之后15个人。
哎。我那个空投在天上冒烟儿。我操，这普通空投也拿不了啊。这么牛逼吗？瑟瑟发抖，车帽车炸了，我靠！有个刷车点。我靠，被人家卸了三个轮儿，有点缺德呀吗啡，有点缺德呀吗啡，我们赶紧去这边找个车开。哟呵，这就是天意吗？好吧，先舔了。换轮胎呀、啊！把这轿车的车换到那个刚才那个被卸胎的吉普上面是吧？这话说的真好，下回不许再说了。我知道车要炸了呀，但没啥办法呀。人少。玩单排的时候打孙军啊，还有十二名敌人，目前已带着四百斤的文字八杀了。来，这圈我研究一下。这个车锁不错哈，我们不着急走。这把修车十二个人了，他们的位置不会很紧缺的，始终能有一个没人的位置。车都冒烟儿了，有没有修复车的工具？修复一下子。
不要命啊啊！干啥呢，兄弟？搁这开车，梗刺梗刺的，直接锁他。还是打小枪呢？送车来了，摩托车耶，有什么用啊？这方就有一队，这方就有一队，看看那厕所。厕所刚好盖住，反正刚才桥头这边有一队很猛，就扫我车的 log。来，就看这个圈怎么说了，顺吧。OK， 直接炸这个厕所，然后我们守厕所就完了，兄弟们。操！别打呀，别呼吸，这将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抉择。超级红头，有这个圈说的话，我们就可以，因为我们这边就绝对没人了，我们就可以出去待着了。到时候谁来谁死。去死吧！来，敢停车救你他妈就烧死你俩！来，救救救！去死！八名敌人，
我靠，中心点。反正这边有人，他们不用动，山上有人帮我们架枪的。七个人，这边俩，这边俩，这也就是说，这他，我要，这边三个，这边俩，这边一个，三二一，一共剩七个人，我们，嘿嘿，我们算出了六个人。刚才谁说这把吃不了鸡肋了，就差个三级套的来了，大平原啊，下圈才激烈。但是感觉他们都不敢打我，知道吧？